统蔡英文正式对外公布新任阁揆将由前副总统陈建仁来接棒，而候选内阁名单也曝光。那么根据目前曝光已知名单，副阁揆人选是由前桃园市长郑文灿接棒，行政院秘书长李孟彦留任，而前交通部长林佳龙则接任总统府秘书长职务。防疫五月天成员陈宗彦担纲的是行政院发言人，而内政部则是由前基隆市长林佑昌来掌舵。在未来五百多天的日子里，整个行政团队会努力的来做好我们的任务。记者会上许下承诺，前副总统陈建仁点头接任行政院长，内阁轮廓逐步成型。副阁揆是新系出身获得蔡英文信任的郑文灿接任，行政院秘书长由苏贞昌任内的李孟彦留任，而过去曾是赖清德台南市府小内阁成员的陈宗彦也将接棒行政院发言人职位。基本上是一个启动战斗模式，也就是呢，府院党啊，这个铁三角。蔡英文、陈建仁及赖清德，他们组成一个民进党准备迎战2024的一个战斗团队。新内阁成员权衡民进党各派系，打通府院党沟通管道，凝聚共识。而女性阁员比例也有所调整。据了解，经济部长王美花、劳动部长许明春确定留任，民进党立委管碧林将担任海洋事务委员会主委，而财政部长职缺也朝女性规划，人数是要达到13位上下的一个女性阁员的人数，才有办法落实1/3的阁员是女性的。比例提高女性阁员比例符合陈建仁提出目标，整体阁员也以年轻化为轴心。51岁的林佑昌掌舵内政部，73岁的总统府秘书长李大为交接给58岁的林佳龙，国安局长陈明通请辞后将由外交部次长蔡明燕接棒，象征民进党世代交替，中生代也正式走入决策核心。那要能够延续执政，团结整个民进党的那个力量，当然最重要的一个前提关键。那在这样的一个想法之下，那当然希望说能够在整个内阁里面融入各个派系，那让大家能够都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共同努力、共同团结本身的这样的一个参与。新人是新气象，民进党全力冲刺，誓言走出败选阴霾，用政绩赢回人民信任。记者廖伟宏、吴彰宪采访报道。